是正常时间呢，这其实头发不都挺好的？那中，趁着天气热了，吃点这种清爽的还挺舒服的。你要是怕吃腻了，后边一周抽个2天带晚餐都中。反正你现在基本上都稳定了，还不赖了，又下了一点儿，现在我干啥都有劲儿。千金难买老来瘦，再听听啊，买2身新衣裳，你跳广场舞都得站到那头排。还是那年轻人的方法中，其实只要营养吃够，早晚热量减半，饮食干净了，这自然都快了。姨，你减下来肯定跟俺俩现在一样，想穿啥穿啥，妥妥的衣裳架子。我比如说早些的时候去店里，我穿一身穿不上，穿一身拉不上。哎，不敢试，还穿不上，真是的。咱家都快成奶昔大户了，这临近节假日，直播间活动大了不少，我再去囤点，咱一块自律。姐妹们，咱女人无论到什么年龄，都一定要活成自己喜欢的样子。爱家庭、爱孩子可以，但是爱自己才是最稳定的投资。俺家欣欣现在上初3了，马上都该中考了，这弄得我比她还紧张哩。一模已经考了，成绩还不知道啥样哩。这明儿个又该体育考试了，老师说的让给她带一点补充能量的食物和水。